大家好，我是靳老师，我是李哥，我是宇哥。我们这期的主题是看桌子上嘛，聊 T 恤啊。这是我们自己带来的，从家里带来的各自的一些 T 啊，我们做评测，给大家横向对比各种各样的 T 恤，最后评完了这些就都送礼。送我啊，反正都是福利，最后全是福利。然后咱们说说这 T 恤是怎么评的啊？李哥给大家介绍一下。认识字吗都？价格，哎，价格就是我们不按具体多少钱吧，高中低，对，就便宜的、中等的跟贵的。哎，重量就是这 T 它做出来可能有的厚有的薄嘛，其实都体现在重量上了。做工。就是工艺，就是做的怎么样，大概能穿多久？可能有的洗一次就不行了。本来这个是邀请赵老师来讲的，但赵老师昨晚喝多了啊，不好意思。品牌溢价呀，就是说有的 T 其实它就是值100块钱的 T 或者50块钱的 T， 但是加上一个品牌，盖了一章，印了一 logo， 然后就卖了500块钱了，这就是品牌溢价，也可以说是性价比。最后。综合推荐度就是说这个值不值得买？对，就是这意思。好，开始吧。开始，给大家看看，这是我的2件始祖鸟的 T 恤。这始祖鸟我都穿黄了，你看这领子了吗？这块，这种领子就是加固专门做的那种。这就是一正常的始祖鸟的一个带 logo 的一个打底的黑 T，300左右吧，真是质量好，就是洗了呀或者。怎么蹂躏之后都是它那个型啊什么的都不会变，是棉的吗？是棉啊，都是100%棉，都是 Made in China。总之，这始祖鸟就是最推荐购买的一个户外品牌。这个是日本的这潮流品牌 Double Types 的一件 T 恤，这个是3件是一包，然后呢售价是300多，应该是399，好像我没记错的话。399 3件是吧？对，差不多。代购可能这个价格略有不同。然后不知道就第1期冷潮流粉大家看没看啊？就里边提了一个牌子叫 Camper， 就美国的一个做 T 的牌子。看看标有没有见过？什么 logo 都没有，没有任何 logo。然后它最有名的就是这个做这个口袋 T， 然后最有名的也是这个，它叫 Max Weight， 就是最重的这个重磅。这真是，因为它为什么做重磅呢？因为这种衣服，大部分啊，在美国就是蓝领穿，就跟卡哈那种特别重的衣服。干活的人穿。对，就是为了耐穿。真是干力气活的人。对，因为你普通的那种棉，可能一蹭或者摔一跤，磨了一下就破了。这个真是有点像做卫衣那种，就特别重，所以穿着也不是很舒服，其实，但是就是牛逼。但是它其实这品牌分重量，它也做过那个。有的叫什么 heavyweight， 还有叫反正它分也有轻的，但是大家一般都会买这个最重的，因为就是它的标志产品。之前原乐 Madness 合作过一款，它其实也不叫合作吧，他们因为他们厂就是你订一批衣服，你自己拿去加标，他们也不管你，就跟以前用那个 Chunky 做一样。对，这个我是买了好多，大概有10几件，但是基本1年也就穿2次，因为这穿着确实有点重，而且太硬。好多人觉得这个重就等于好。等于质量好，品质好，这个认知其实还是不太一样。不同的人有不同的理解吧。对，但是性价比确实好。你看它这用料什么的，要卖30多美金一件，差不多也就200出头啊。在日本就直接卖400一件，差不多。然后现在 Madness 得卖600吧，至少应该啊。这就是我们说的品牌溢价。对，其实东西是一模一样。刚才啊，李哥正好说到这个 Camber， 那下面我也跟大家分享2个。这也是来自于美国的2个品牌，咱们先看下第一个，这第一个叫 Fruit of the Loom， 这个牌子啊，水果牌，哎，水果牌，这个经常最近也是频繁跟这个潮流品牌合作，经常是联名。然后这一件的话呢，其实面料摸起来还是比较偏软的，不是厚度也不是特别厚。它就是2个最大的内衣集团之一嘛，一个是 Hans， 一个就是它。对。美国最大2个内衣牌，对，大工厂。对，然后当时呢，其实买的这件也是想看看这个牌子的这个品质啊，但是没想到，因为这个 T 其实当时我买小了，然后呢，但是没想到洗了1次之后长了10公分，然后结果穿起来正合适。这一件，这是跟 Softnet 的一个合作。
哦，这个跟桑代出的一个合作，这下面有一个它这个蝎子的一个刺绣。所以这不是他那大货，他那大货其实也是卖一包好几个那个。一包3件，这个件，对，这个其实也是那种一个派，它一个派是3个颜色。但是这个品质做的还挺好，其实还有吸水。对，它是有一点吸水，加了点设计。对，多少钱？代购买是500多，3件。然后呢，下面还有一个牌子是这个叫 Goodwear， 这个跟李哥刚才说的那个 Camber 非常像，这个版型也是像，是厚，也是这个面料其实是非常厚的。这种厚的我不喜欢的一个原因，它穿上有点摩擦。摩擦你的。对，这个哎，金老师说到一个要点上，这一件儿其实穿时间久了，因为它这个面料比较厚，它相当于它里面的针织的这个纹路呢，也会比较的这个硬一点，所以说你穿起来可能会摩擦你这个锁骨以下肚脐眼往上的这个某个部位。这个大家2个要点，自行意会啊。就穿这跑步的话，肯定会流血，肯定会磨出血。哎呦，别说了，别说了，别说了，你不要买了这个，然后去打篮球，千万不要用不行。我这喷血了，喷血了。再给大家看一个品牌，这个是英国的品牌 Sunspell， 也是做这种高品质基础服装的品牌。英国绅士太讲究了，这是他们的经典的打底的品牌，很多他们的明星啊、政要啊、名流啊都认这牌子。这是葡萄牙做的，他们会出各种各样素的打底，然后他们不会印自己的 logo。这个英国品牌就是喜欢这么玩啊，都是老钱，不喜欢上面出现自己任何的 logo。像这个就是一个纯素的正常的一个打底，这品牌相对价格是比较高的，但确实是做得好。多少钱？原价基本都在1000人民币左右吧，打完折可能500-600。那还是太恩了，还是贵，这算高价，还是贵。然后你看它的，它像这种就是这面料什么就特别舒服，然后它编的这种大的领子，做工车线，然后厚度薄厚度又合适，这种就很长了。对，这个这你摸就起绒的是吧？绒毛感很强。就是1分钱1分货吧，人家织面料做的就是好。然后这个也是Sunspell，你看它这个是毛巾料，现在也有不少人喜欢这种毛巾面料做的这种 T 恤，其实是热啊，穿着很热。虽然你感觉好像毛巾很吸汗什么的，但其实它性能不算特别好。毛巾就是作为一种一般来说很多人还不认识的材质吧。总之就是高价、高品质、低性价比。我这个也是葡萄牙产啊。这是李维斯的复古线 LVC， 就 Levi's Vintage Clothing， 葡萄牙做的一个口袋 T， 也是这棉也挺舒服的，但是就是我大概穿了3次吧。其实你看这个领口，因为它棉太软了啊，就泄了，对，领口有点往下塌了。很多人可能都是这烦恼，对，包括那天买乐队 T 什么那，好多那领口都泄的都不行了。对，但是它这也确实挺舒服的穿着，只不过越来越我的这到这儿了，它就快，所以我就基本没穿了。但是这就性价比那就没有了，这定价好像就100多美金一件，就差不多1000块人民币了。美国货有一问题啊，就真是他妈的糙。咱就看这下摆啊，根本就不齐，你知道吧？洗完了就是这儿就对不上了，或者哪儿就完全就歪了，什么歪七扭八。就这种问题太普遍了，它几乎所有的 T 都是这个。但是这就会说是还原当年的这种工艺啊，还原当年这种是对原汁原味。对，你看那些老的 T 其实都是这个样子，这个就是你买了它还好，洗2次之后就变成那种你在古着店里见的那种 T 的样子，对，就溶解了感觉。这也是一个流派吧，可能。就是你洗衣机洗完了再一甩干或者什么的，可能甩的那力气的过程中，它这面料一受力就定型了，然后你再一挂，再这么一夹。它再往下垂，那个就回不去了。对，所以说大伙其实如果买 T 恤，如果觉得说不太放心，怕这 T 恤变形的话，其实我还是建议你洗完了之后，你可以买一架子平铺在上面晾。这样的话呢，其实可以说起到一定的防变形的这个功效。那太麻烦了，就是你得再花钱买一架。哎，你们穿 T 一般就是穿1天就扔洗衣机洗是吧？对，只穿1次。我也是。所以其实 T 真是一个消耗品，因为以前就学生读书的时候，你买一件 T， 比如买一件内裤，买一件被子，花个500-600，觉得巨牛逼，洗了第二天还得早上干还想穿这件。现在你就觉得 T 真是一个消耗品，我花可能
比如100多或者像这种打底的买一包，我就为了每天换。我这件呢也是一个葡萄牙产的这个 T， 这个是 Acne Studio 的一个这个 T， 大家可以看一下，网红品牌，瑞典网红品牌。这胸前也是一小的口袋，这 OK。然后呢，后面呢，它后面有一个简单的一个做工，它后面做了一个这种像领标一样。然后这个面料呢，用的是这种竹节棉的这种材质。这竹节棉这材质其实摸起来手感还是不错的。就是其实竹节棉这个材质呢，你在这个阳光下面，你透过阳光看的话，其实它里面会有这种一节一节的纹路。所以说这个大伙管这个起的叫竹节棉，不一样，对，厚度不均匀，有点这个效果。竹节棉其实不能说是一种材质，它就是100%棉，然后是换的一种编织的方法，对，织法。哎，这件售价是1600，这么贵，性价比也没有性价比，性价比也好，这个毫无性价比。那不是这做工也不行啊，1600这太狂了。你买过最贵的 T 多少钱？你是说原价还是我？你就原价，不管你多少钱，就原价最贵的。我有1万块钱的 T， 什么？定价就是1万块钱。什么品牌？就是类似于爱马仕那种叫 Stefano Ricci， 就是那种老鹰头，就是那个它的也是卖大皮带，都是钻石的。有什么特点这 T？ 那 T 就是海岛棉，然后这个上面有好多那个水钻。哦，有水钻的。啊，我买过最贵的3800，就是什么都没有，就是这 T 印了一个，就是之前要不是那一根你什么牌子出的，好像定价连卡佛定价3800，实在没人买，后来打2折买的，也挺贵的2折的话。然后它上面是我回去我都没注意，我说这挺舒服的，一看是棉加羊绒啊，然后一翻洗水标写着不可水洗，不可干洗，这不能洗呗？这不能洗。然后买了2件，到现在也没穿过，大概是13年买的吧，也不知道去哪了，就是牛逼。对，这是 Nova 的一个口袋 T， 这是洪都拉斯产的，就是好多其实美国品牌啊，就好像吉尔丹什么的。他们其实好多也是在洪都拉斯产，然后这个也是一个统织的，就跟刚才那个说的一样，就周围是没有接缝，就整个一体织出来，两边没有线。你看这领口其实也是有一点塌了，就是这美国 T 就是这也是一通病，好多洗完了这块都变成那种滚边儿，跟包饺子那饺子边儿似的，其实这底边儿。然后你看这也是长短啊什么的，就是它卖的贵的也是这样最好。对，其实用的大部分可能用的都是一个东西，品牌不一样。这个真是没有性价比，这是姚总送给我的。你看这领这么大，到我肩膀了，大概洗了2次，露出你性感的锁骨。对啊，这有意思，给大家看看，这是 LV 的打底 T， 这是我最爱穿的一打底 T， 其实对，大家对 LV 这品牌可能有人爱，有人讨厌啊。但不得不说，它这打底 T 做的还不错。我对比过很多奢侈品牌的打底 T， 什么爱马仕那些，我没有都买啊。因为那些一个打底 T 卖2500以上，我觉得真的挺夸张的。我就其实自己仔细看过 ，LV 是这些品牌里做的最好的。这件 T 你看这样啊，我穿过大概得有个20次，洗过20次吧。跟新的刚买的时候差不多，没什么变化。对，就是它这领啊，其实它也没有做那种加固或者什么的，但而且我就是正常机洗，但出来就是确实还行，而且型很正。你看我这么洗，刚才我们也看过那些美国 T， 它的型什么的都没什么变化。然后还有比较好的，它这个 LV 其实大家不知道，它做男装、做女装也好啊，它那个面料其实全是他自己织的、自己开发的，是他公司非常强的一个能力。这 T 的面料也是好，就是薄厚程度、舒适程度都好，而且洗完之后它就是不皱，没有那种天然的好多 T 洗完之后可能我还得烫一下或者，这就我随便一堆或者什么，就还真是不错。意大利制造啊，成分就是100%棉，除了贵没毛病，一个小的 logo， 这得卖2500，欧洲卖2000，退税以后吧，在咱们这儿就贵，咱们这定价可能得2800左右吧。再给大家看一个，这还是户外品牌帕塔哥尼亚。这其实我没穿几次啊，但是这可能2次吧，这领子也是大的快不行了。这美国 T 就是这样，
然后这个 T 它的面料确实Patagonia是非常舒服，它这写的是 organic cotton， 就是有机有机棉这种。Patagonia 就是打的这个环保牌啊，各种什么用的什么有机材质，什么可回收，什么高度可降解这些的，舒适度很高，手感各方面都很好。它这后面还印花呀，这个就是经典的一个产品吧，算是，也是越穿越长，穿一次长出10厘米来。之前呢，我有一故事，就是之前 Supreme 的 T 不是老被人诟病嘛，就是质量不好，越洗越长。然后有人跟我聊天说你不懂，说这是他们专门设计成这样的，说因为那些滑手，他滑久了之后就流汗，习惯拿下摆擦汗，然后就是所以他们那个 T 会越洗越长，就大家喜欢这种东西。对，我觉得都是扯淡，扯，不可能，这说的头头是道的，还把这当成设计了，对，还成为文化了。大家看看这世界上最高端的内衣品牌没有之一啊，这叫 Zimmerly， 之前我给大家介绍过。瑞士的品牌 Zimmerly， 就是面料极其舒适，也是比较薄。这个都是我这3件都是海岛棉啊，海岛棉就是最金贵的材料。之前反正很少有品牌会用海岛棉做 T、做衬衫，这个也是海岛棉。你摸这个感觉，这就比羊绒还软啊。就穿上作为打底来说就是舒适。这也太奢华了。就是那种感觉的。真是。这也是这 Zimmerly 的海岛棉，它是这大 V 领的，有时候配衬衫或者在那衣服里边做打底穿的这种工艺啊，还有它这种包边啊，这种缝线这些就不用说了，因为也价格也贵，都要在就这种 T 都要在1000以上，很薄，也是消耗品，等于在消耗品里它是最顶端的，就基本上这真是 old money， 老钱，买到这儿任何标都没有，什么都没有。对，你看什么乔布斯、扎克伯格。他们都爱穿这种东西，对，大家都觉得就穿一件，其实那就是有无数件都是一样的，而且没有任何标，就是对，100买1打这种。而且这件真的特别细，其实你仔细看这个针织的这个纹路是非常非常细，密度特别细，就是细看真的完全能看得出来工艺就是好。这个叫织数啊，我们在专业服装面料纺织就叫织数啊，就是越高织的就越好，代表就是越好。这是我的好友品牌豆，上海的豆啊，他们出的，这应该是一个 Friends and Family 吧，就是没有卖的，就是给送人的，对，送人用的企业定制礼品。它这个其实这型跟刚才那个Carhartt那基本上一模一样，但是品质我觉得做的还挺好。上海他们就在上海生产，上海做的，就这。比 Nova 那个啊，有一说一这是强太多了。这我也洗了几次了，你看就皱啊是，但是对没有任何别心。领口你看还这么小，没有锁骨露不出来。再给大家推荐一个，这个是英国这老爷爷的品牌 Natural Cable， 他出的这个 T 是3个打底 T 一包，卖1000来块人民币吧。我就是国内也有代理的，就是我那个朋友。Radiance Blue 他们代理这个，它这个有意思的是什么呢？它做了3个版型，分别复制了3个年代的这个3个代表的款型。你看，这是一款，而且织法跟面料那些领型这些不太一样。这个是我最爱穿的一件，这3件里，你看它用的这个线明线什么的而且还用的颜色不太一样。然后这个是一个 V 领，而且是插肩的，看到吗？这块是这样插肩的，这真厚，不太一样，挺不错的，价格也很好，而且就是穿了好多次了，我买了2盒，一共6件，就是夏天经常穿的就是他们这个。穿白 T 恤有一缺点，就是吃火锅或者吃面条什么的这些，很容易就溅到上面，然后这 T 洗不干净，就废了，就只能扔了。但 LVC 之前出过就。买来就是那种胸口一堆像牛污渍什么的，可是我就爱穿白的，所以就是这真是一个消耗挺大的。消耗。这个是 J Crew， 美国的中产啊，非常喜欢的一个休闲品牌。它这个比较有特点的，这个是 J Crew 下面好像是那个有一叫 Wallace and Barnes。对的那个就是类似于Levi's 有 LVC， 拉夫劳伦有Double XL。
它这个 J Crew 下边旗下的这条复线，古支线，没错。你看它的这个花纱我靠，这么厚啊！织的，对，然后这个小圆的筒的这个小领子，我有点像羊毛衫。对，而且弹性很大，有点像这种花纱，哎，挺舒服的。嗯花纱的 T 我特别喜欢，买过好多一度，还不错。最后啊，啊，那我脱了。脱了吗？其实吧，讲了这么多，我自己最经常穿的，我也是，天天穿，嗯，也不是吧，说穿短袖，如果我一个夏天穿100次短袖，大概有90次都是穿的这个，就是拉夫劳伦的这个一个小马标的 T，就最简单的。对。然后定价是16还是24美金，我忘记了。反正20上下吧，100多块钱人民币。对。然后出无数的配色。对。感觉可能有100多配色。有黑灰，而且不同程度的灰。啊，不同的马的颜色。对。不同的橘。还有 V 领，有长长的，然后有什么？它有时候那种同色系的，你有时候你自己不仔细看都分不清。对。可能绿色的出10个绿，10个就不同程度的绿。对，这个是我最经常穿的，但是这质量吧也确实不太行，就是我一般1年可能买30件吧。这么多啊？因为我老穿，因为我平时穿，买了5、6件。我春天、秋天里边我穿 T 我也都穿这个。对，因为它有码在这儿的，有码在这儿的，在这儿的一般是那个纯内衣，然后还有带口袋的，就各种各样的都不一样，你会觉得有各种玩法。其实就是就找就是被洗脑了，自己想多了。被品牌信仰充值。在结束之前，给大家看看，有一个粉丝给我们画的画啊，这个是车哥给我画的一个画像。这个东西是来自于电影那个库布里克的《发条城》，哎，给画的这么一个，这有点像那个什么，弹幕上打出一排电字。大家看到这个，尊重还是电重？发现那个以后几个水果从下面过来吃的，金老师这是库布里克，到我这儿怎么就成小猪佩奇了？画的怎么样？啊，我的标志动作。车哥确实，你看这车哥的签名，亲笔签名，萌。谢谢车哥，感谢网友水友，太帅了，帅。那个这期就结束了，这期播出之后不会。评论里大家下期都想看咱们内裤的评测吧？不会有人不知道我不穿内裤的吧？对，那个内裤可能先不说了，大家期待一下宇哥的秋裤评测吧。对吧？可以。 8月份的时候，宇哥给大家出一期秋裤的评测。对，立夏的时候给大家出一期。介绍一下穿搭，今儿我穿的这是早年的，这叫 HBA Hood by Air， 9年前的这个。 最 N 的这种款式，最亚的，哎，这高阶，有个艾克尼，外面是假皮草的 Supreme North Face 的合作款，13年，帅，有那么冷吗？有点儿，还冷是吧？还冷，这秋裤暂时还不能脱，过了6一再脱，儿童节吧，儿童节给脱，然后过了建军节就该穿上，对，行啊。 希望对大家的选择 T 恤有帮助啊！有帮助。拜拜，拜拜，支持小尼克，小尼利，小尼利，我小尼克，小尼克，给我剪掉。